嘉宾、各位长官、各位来自各县市的运动选手们，以及关心本次赛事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阿超。大家好，我是凯莉，我是凯莉。再一次的欢迎大家参加我们今年112年全国运动会的闭幕典礼。从开幕以来，为期6天的精彩赛事虽然结束了，但各位运动员的璀璨人生正在起航。在此先向全国22县市的选手们说声辛苦你们了，欢迎你们莅临在台南市。那刚才的开场表演名为《传承》，是由这一次的总导演张丽君导演所编导，由国立台南嘉琪高级中学舞蹈班、创造焦点马戏团以及 UNIQ 当代马戏团联合演出。从西元1624年开始，不断世代交替，时光消逝，而台南古城就不断地孕育出一代又一代的杰出精英。传下来的不只是古城遗迹，更有丰富多元的历史人文，也让我们以刚刚的这一段开场表演来向所有的选手、裁判以及大会的工作人员致敬。接下来要介绍今天莅临现场参与闭幕典礼的贵宾，首先介绍教育部体育署的副署长洪志昌副署长。副署长好，欢迎副署长。台南市政府的市长黄伟哲市长。市政府副市长叶泽山副市长，欢迎叶副市长好。台南市政府体育局局长陈良前局长，局长好，谢谢局长。台南市政府警察局局长廖崇山局长，局长好，欢迎。台南市政府新闻及国际关系处的苏恩恩处长，欢迎。另外还有我们民政局局长江林煌局长，欢迎。局长好，欢迎局长。紧接着欢迎的是立法委员助理代表王定宇，立委的助理代表，欢迎。欢迎。以及我们立法委员林俊宪立委的助理代表王世玉主任，欢迎。主任好。同时欢迎我们台南市体育总会的理事长吴志祥。理事长好，欢迎理事长。台南市体育总会的秘书长吴秋玲秘书长，欢迎秘书长好。以及我们来到现场的有我们云林县政府的县长张立善县长，县长好，欢迎县长。还有我们云林县政府的总顾问张清良总顾问，欢迎。云林县政府教育处处长邱孝文处长，欢迎处长。以及我们台中市政府运动局局长李玉瑞局长，欢迎。局长好。还有桃园市政府体育局竞技科的科长罗明平，欢迎。同时由我们台中市政府运动发展局专门委员汪小芬委员。委员好，欢迎委员。还有我们南投县体健科的科长蔡正邦科长，欢迎。以及我们全运会的咨询委员王水文委员，欢迎。你好，最后为大家介绍的是我们台南市议员朱振轩市议员，欢迎。欢迎议员好，以及黄仲辉议员，欢迎。议员好，还有我们的陈怡珍议员，欢迎。议员好，李启维议员，委员好。